我常常讲一句话，就是癌细胞遇到我真的算你衰。然后呢，这一集要跟大家来聊聊什么？我自己是觉得大家可以先看看我为什么今天我没有假发，因为我今天假发要去送洗，所以我今天必须要以就是帽子的部分跟你们见面。然后今天大家看我脸也稍微有一点点红，就是因为我前天才刚打完化疗，所以呢脸部就有一点点的那个热潮红。那因为化疗的药物也让我停经了，所以有时候副作用其实是蛮大的。可是因为我用的药呢，其实就会让我落发，就是医生有一直提醒我，跟我讲说，你有没有去买假发啊？你要赶快买假发哦，因为做完的时候就会掉头发。但是其实对我而言，我一直很不想去那么快面对这件事情，是我觉得感觉好像真的去买假发了，我的头发就是要会掉光。我觉得头发对我而言还是很重要，所以大家可以想象，就是我现在以一个没有头发的姿态跟你们见面，其实我真的需要鼓起很大的勇气。我相信很多女生也跟我一样，但是该来的还是会来，它跑不掉的。所以后来我就决定听医生的建议，买了假发，然后带着我的假发呢去找我的贵人吴怡玲老师，因为她也算是我的学姐，她也走过这一路，她也告诉我说没问题，你不要紧张，你就戴着假发来找我，我会帮你剪得很美。你知道她每次都一刀剪下去的时候，其实是她是超大胆也超不留情，但是她那天帮我剪的时候真的是为了我的心情着想，她真的就慢慢的剪，先剪短然后再剪更短，然后再去帮我修一个好看的型。所以我也是超谢谢吴怡玲老师，我觉得我一路上遇到很多贵人，这些贵人都帮助我在治疗的时候甚至治疗之前就有信心去打赢这场仗。然后再来当然就是装人工血管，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环。因为呢人工血管，大家可以看我的人工血管在这里，它其实就很像在身体里面缝一个纽扣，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到。可是我一开始装人工血管的时候啊，因为那个人工血管装的地方不能碰水，所以我看大家可以看到我这边有一块黑黑的，其实就是我对那个黏的胶布有点过敏，所以那段时间我是吃尽苦头。但是呢因为我觉得我的医院还蛮好，它有专门在 for 化疗的一些皮肤科门诊，就是像我会有非常非常多的大烂痘跑出来，那这些都是可以找寻一些资源去让你变得更舒服更轻松的。我相信不要放弃，当你的信念越坚强的时候，你的力量越强大。我常常讲一句话，就是癌细胞遇到我真的算你衰，因为我有这么强大的能量跟我的心态是乐观的。我觉得在治疗这条路上啊，其实我们真的会遇到很多的困难，但是没关系，我们一起加油，我们不要放弃。我觉得重点是要先有好心情，然后你吃得好睡得好，我觉得我们可以一起度过的。加油加油加油！